这部改编自台湾省真实超自然事件的电影，被无数网友评为台湾省最吓人的民俗恐怖片。据说本片在拍摄的时候就吓死过一位74岁的年轻小伙。友情提示，伪纪录片的拍摄手法让这部电影无限接近现实，强烈建议你在男朋友的陪同下一起观看。故事开始，六年前小美男友阿伟公又大胆成立了自媒体工作室，四处拍摄灵异事件。碰巧阿伟的家乡有一个不允许进入的洞穴，几个人决定去调查。在到达目的地之前，汽车出了问题，一尊神像被卷进了车轮。阿伟说这是他们村信仰的佛母。就在他们不知道怎么处理的时候，小美就莫名其妙地感到不舒服，她口呕吐20斤不明液体。三人虽然觉得奇怪，但为了打破迷信节目的自媒体，他们还是决定继续前进。三个人很快就来到了村里，舅舅热情地接待了他们，村里的人见面时都会摆出神秘的手势。晚上三个人来到祠堂祭拜，整个村庄透露出一种奇怪的气氛。很快晚上祭拜仪式开始，他们不顾叔叔的警告，偷偷打开相机，祭拜对象是佛母。仪式需要把名字写在黄纸上，奶奶也告诉他们每十年回来祭拜佛母，刚刚提供的名字不能再使用。就在小美一脸懵逼的时候，一个小女孩来到小美面前，摸着肚子念起了咒语。村里排行最大的奶奶告诉他们，他们现在属于佛母，如果小美弟孩子长大了也是如此。小美很惊讶，因为她也不知道自己怀孕了。尽管怪事越来越多，三人组还是决定完成拍摄。但出乎意料的是，相机刚摆好，一个小女孩就找到了他们。女孩走过来说可以带他们去一个有趣的地方，但男人不可以进来，然后带着小美来到一个奇怪的房间。在嫣红的大殿里，小美发现这里所有的佛母都背对着人，头上的壁画上神面腐烂，黑血正在流淌。说话间小美发现女孩的耳朵少了一块肉。你耳朵怎么了？被佛母拿走。什么意思啊？因为我是神明选的人，所以佛母拿走我的肉去保佑大家。话音刚落，身后就传来一阵奇怪的声音。仔细一看，佛像都转过身来盯着他们看。看到这一幕，女孩迅速保护小美，嘴里不停念着咒语。噪音引起了村民们的注意，村民们赶紧到把他们带出来。小美三个人被舅舅关进房间，让他们明天早上离开村子。为了防止几个人再跑，村民特意把锁上门。然而，但他们的好奇心并没有消失。阿伟很快打开门，三个人悄悄溜出去。结果在路上，他们看到村民举行仪式，这才是真正的重头戏。就这样，直到仪式结束，所有的村民都离开了。三个才敢靠近检查，来到村民们刚才祭拜的地方。他们看到那个女孩倒在神秘的洞穴前，满身都是符文，好像被村民献给了佛母。不管他们怎么喊，她都醒不过来。奇怪的场景让阿伟心生退意，但大胆却一意孤行，一脚踢开了山洞封印木门。这时奇怪的声音从隧道深处传来，似乎是孩子的哭声。山洞里还有其他孩子吗？他们下定决心进去看看。阿伟建议小美留下来照顾女孩，他就和大胆一起进去。一进山洞，怪声就停了下来。他们一往前走，就在山洞最深处发现了一尊佛母雕像，雕像的头被红布覆盖。阿伟好奇地伸出手，不是小美啊，阿东，陈立东，你来干嘛？你来干嘛？哎，怎样？你干嘛了？你不要这样子吓我！你不要吓我了！你干嘛？周围的镜子同时倒在地上，无数鬼手从黑暗中伸出，两人在混乱中分开。当他们再次见面时，阿东的外表变得异常。奇怪的是，与此同时，洞外的小美感到剧烈的疼痛，她低头一看，下半身被鲜血浸湿，顿时大胆慌张地跑出来。她不小心把相机掉在洞口，小美想拿起相机查看一下里面发生了什么，但旁边的女孩拼命阻止。山洞里的一切都被诅咒了，看到她的人都会带来不幸。不久之后，阿伟被赶来的村民救了出来，但已经停止呼吸。村民们把已经变成尸体的阿伟带走了。小美赶紧赶上去，回到村里，阿伟已经被村民们火化了。小美惊慌失措，想找到大胆问一下什么个情况。大胆也惨死在小美面前，被吓崩溃的她一夜之间逃离了村子，直到六年后才慢慢走出这个阴影。在此期间，她把女儿生下了。
但因女儿精神不稳定而被迫送往福利院照看。今天是她接女儿回家的日子，我以为一切都过去了，没想到女儿刚回家，奇怪的事情又发生了。朵朵开始和空气说话。在幼儿园，他无法控制的经常咬伤同学，小美以为是风水问题，就找中介准备换房。就在他们说话的时候，小丽被怪声吸引到了天台上，在怪声的诱惑下，她爬上阳台跳了下去。然后呢？然后他又爬了回来，手里拿着一把40米长的水果刀。撬开门后，房间里摆满了各种各样的雕像，也撕开了相机的封印。当小美赶到时，女儿早已经看完了整卷录像带，她赶紧把女儿带走，但是上车的时候，女儿开始抽搐。送到医院检查后，医生告诉她这是脑部问题引起的瘫痪。显然父母的诅咒还在继续，因此法院收回了小美对小丽的监护权。出现如此严重的问题，小美决定偷偷带走女儿，但当她准备离开时，却被小丽的养父意外发现。养父不忍拆散母女俩，于是帮他们逃走了。他们找到了当地著名的法师，用符纸封印了被诅咒的相机。然后法师吞下半片绿叶子，把另一半喂进小丽嘴里。神婆告诉小美，在驱邪中七天七夜都不能吃东西，甚至不能喝水，否则法术反噬，夫妻俩也会死，后果是不可想象的。出来后，小丽的养父带着相机离开了，留下了一条信息，说要找出佛母诅咒的真相。几天后，小丽发高烧，医生说空腹不能治疗，小美只能冒险喂她一小块番薯。谁知道吃后不久，女儿的身体开始迅速溃烂。这时小美后悔了，赶紧带着女儿去找法师夫妻。到达法师家，发现法师已经死在家里。小美想带女儿快点逃跑，门突然关上。女儿此时却浮到空中，然后重重地摔倒在地。小美迅速把她送到医院，虽然救了生命，但是医生没有办法解决身体腐烂的问题。看到女儿一步一步地变成这样，小美也哭了。与此同时，小丽的养父修复了摄像头，根据相机的内容发现云南有一位高僧可以翻译佛母的文字，于是他连夜赶了过去。通过调查，原来阿伟他们村里供奉的神明叫做大黑佛母，是个诅咒之神，供奉他得用小孩身上的鲜肉，因此村里人世世代代都承受了巨大的业障。更恐怖的是，后来村里人控制不住佛母，反被佛母给诅咒了，于是村里人就将佛母封印了起来，开始用邪术转移诅咒，而转移的方式就是那个到八方天的手印以及咒语。这咒语并不是祝福，而是安娃好好修一是谁妈来闷在我问他们了门边看督察跟孟格拉有一种感觉好些人把安好的好门比的全乡便利当地你有把你还快要一共一季年外你的早上门边好看孟格拉内门边的看你看个塔内各本当害当地不好该摩拉。然而养父在得到想要的答案后，他也被诅咒了。他用尽最后的时间给小美发了一段视频，然后无法控制地把头砸到桌子上，直到头破血流而死。另一方面，瘫痪的小丽出现在走廊里，绕过医生，一路走到一个女孩面前。第二天，两人都被送回了医院。小美拨开女孩的头发，发现她其实是六年前自己救的那个女孩。她突然意识到，如果她不再采取行动，她的女儿和自己将无法幸免。于是她颤抖着割下女孩的另一只耳朵，然后把相机里的内容发到网上。半夜，她身上写满了符文，又来到了山洞。来到佛母像前，小美摆好祭品，蒙上眼睛，揭开佛母脸上的红布。小美瞬间失去了对身体的控制，就像女儿的养父一样，不停地撞向石桌，直到活活地撞死自己。小美牺牲了自己的生命，小丽也成功地挽救了生命。故事到此结束，我是东帝，咱们下期再见。